黄晓明、飞轮海、张敬轩等两岸三地的歌手齐聚香港，联合举办音乐会。打头阵的黄晓明一开场便带来多位性感舞者大跳贴身舞，火辣的舞姿看得观众心跳加速。广东话不好的黄晓明也入乡随俗，唱起了粤语歌。一首经典的《上海滩》让他想起自己演过的许文强。作为粤语组代表的张敬轩带来2首自己的热唱歌曲，实力雄厚的歌艺赢得现场不少掌声。合体的飞轮海压轴现身，马上引来粉丝一片疯狂。4人在台上又唱又跳，电力十足。即将推出新专辑的飞轮海也不忘借机好好宣传一下，更大爆在新专辑中会有很多性感的演出。飞轮海要出第10张专辑喽！其实我们已经跳完1首主打歌的舞 ，MV 已经拍好了，你们期待吗？期待。然后因为这一次那个预算比较少，所以我们本身穿的衣服